这么好看。来，山水好比春江水。如果山太高了，它会怎么样？我也不记得了。说真的，真的，我们不敢提，不好记了。放另外一段，记得清吗？记不清了。就是如果山特别的高啊，然后但是我们就是要上去，然后我们就。南山开满红牡丹。好，停，休等一下，我我们怎么去数那个花？阿姨，别别，我们是什么？两什么花？怎么花？两什么花？量词，两什么花？一个人和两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就那个字，那个字，那个字。南山开满红。好像那月亮上月亮，很接近了，再来一下，非常接近，再来一遍。掀起了你的盖头来，让我来看看美妙。你的眼眸心又长啊，好像那树上的弯月亮。
你们太强了，爱你们！变化了。天鹅划了上南山，南山开满红牡丹，朵朵花儿开了眼。老师，您特别像考试背书的时候，后面的人给你提醒。溜溜的承诺。理论上不可以。好，理论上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小朋友，谢谢。好快，天真跟你唱。好，你真的好看。你也像植物园。哎呀，这不像我的游戏吗？哇。好，谢谢小朋友。谢谢小朋友。两什么花？一个人和两。
对，那个字，那个字，那个字。难上开吗？不敢提，不好记，他说。换另外一段，记得起码记不上了。嗯，就是如果山特别的，特别高啊，然后但是我们就是要上去，然后我们就，